你们好吗？7月连轴转了3个地方，虽然有些累，但不负此行。现在已经拍完了，然后现在要准备换一下衣服去机场。这油出的都像高光一样，这相机里面一条。果然，我真的很迟到，也不能吃外卖，所以就只能吃里了。开始。就是你俩抖起来，不要拉太紧了就好了。风扇放低，现在可以。应该吃不到它那种成分，我觉得是衣袖，我们可以再给它像衣袖上那种飘舞的感觉传。但是这一张我觉得整体的衣服还是挺好的。因为着急，都还没有来得及收进去的洗面奶，我真的实在是太感谢了。给你们看看化妆品，真的是超量的太多了，各种啥都有，面霜这么大盒，然后精华什么的。重点是，我还有一个一大一小的喷雾，天呐！我真的是太感动了，把我放上飞机。江湖那么大，我还没有看够呢，更何况经商跟钱打交道，没什么意思。化完妆了，现在已经差不多6点半吧，准备出发了。这是8点，我们现在要转场，最后一场戏，然后就收工，估计要拍到2点吧。可以铺了之后瞬间。为什么每次录视频他就自己开灯啊？我还没有玩够呢，还没有玩够啊！我还没有看够。导演讲戏。到底年纪小，累是累了点，但靠自己劳作所得，挺好的。到底年纪小呀？别！没事，从这开始，他那个在晃嘛。对，从吃开始就行。1、2、3，开始。等。来，1、2、3，开始。西北这贫苦，就算努力一辈子，也没法现在自己家的生活。可在外多自由，自由，因为把人吞下去。吃，然后听到这个话，然后再放哪个？啊，挺住。赶紧吃吧，菜都快凉了。可以吐掉了。别人的菜不吗？还好，我都是加非常。OK， 走。不进。哎，他怎么换来了？向左边，使劲，10点见。小姑娘的时候，你要比他有教育。他看到草了，往前走。
可以。我是不是应该要这样子低一点？对，用劲往下跳。架。比方向。他以为我们要出往太后。那我要怎么把它转过来？往过拉就行，往右边拉。对。呀，架。架。存在，为你而来，这辈子都只想和你有关，哪怕是梦，心甘愿不醒来。为你而来，我的爱是最轻柔的对白。等一下啊，没有踩着。等等，1、2、3，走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上去，腿先跨。对，有一个跨的动作就好了。预备。我箱子真的。对，来准备了，1、2、3，走。头发再弄一下。大拇指都在，对。这样。小拇指穿过来，这样是有点倾斜吧，然后头发来两条，头发拨一下，头发拨一下，我这边的，好，预备，先有一个上马的动作，1、2、3，开始。阿月，哎，他在干嘛？来，再来一次，预备，1、2、3，开始。阿月，有人在见。架。我看好，停，再来一次。下车，上。马上稍等一下。有人在见。架。稍等一下。见。架。去拿了个碘酒，清理一下。对，1、2、3，跑。慢点，再来一次。我是不会跟你们回去的。行，还是有点偶像剧。出雨行，或者你多看，你台词可以不着急说。预备。有小碎步没有脚印，不能减下去。再来一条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你先往上走。
身体朝这边侧了，朝这边的。啊，我在这边的，这边会顺一点。没啥好扫的感觉。要不要弄点东西？我吃点杏吧。1、2、3，开始倒。倒下去。从这个视角拍更好了。直接。现在是晚上3点了，我们终于到西安了。我现在要去洗头，我整个人都好脏啊！去换衣服吧，快到了。现在已经到了晚上，然后大家都在练习彩排。这个是我的道具，然后其实我的道具不是这个，是一个香炉，吊的香炉，但太重了，我没有办法去就是换姿势什么的，然后就去用了这个莲花灯。这是我买的一个便携泡脚桶。挺有意思的。旅拍的首洗，套餐就是我又点了粥，对，又是粥和饺子。猜猜是什么粥？对，还是绿豆粥。太水了吧？以前有一张卡，是否还可以挂膜？应该是不行的，它是一个大。问世间哪有更完美？浪花之年，红尘似水。是我们猜我的，你的是吗？哦，在哪里写？在这里。卡住了，给你拆吧。完全是捏不到肉了，看，就真的在消水中。我来测试一下那个消水丸，是不是真的在消水啊？今天是第2天早上了，我的下颚线是能捏出一坨肉的，但是昨晚是捏不出来的，说明这个消水丸它真的是挺有用的。结束了这半个月的连轴转，回去休息了。
飞奔去按摩店了，拜拜。7月呢，收获了很多新的东西。广州的实时棚拍，敦煌的演技磨练，西安的走秀尝试，这些都是我在7月学会的新体验。那么在8月，愿你我所希望的时光也能如约而至。